好，同学，我们今天呢，老师要讲的是百算率的这个单元，就是折扣问题。我们常常呢会在那个市面上看到说，东西打7折，打85折，打5折，打6折，便宜卖那打折是什么意思呢？我们必须知道它的意思，还有它怎么计算，也是我们这一节要学会的东西。好，我们先看一下比如说打7折，一支钢笔打7折是什么意思？好，注意一下，打7折就是说它以定价的70%来计算价钱，好，也就是它的售价呢是定价的70%，就是定价乘以70%。那70%呢，我们知道，如果说你化作小数是0.7，如果是那个分数呢，就是70%。好，比如说一支钢笔，如果是100元的话，那它的7折是100乘以70%，也就是100乘以0.7，70元，或100乘以70%，算出来是70元。打折后的价钱会比原来的定价便宜。好，那注意一下那如果说有两个数字呢，85折又什么意思？85折就是定价的去乘以85%，也就是定价呢去乘以0.85，或是定价乘以85%，打折后一定会比原来价钱便宜。那有时候我们听到59折，59折是什么意思？59折衍生而来就59折就是定价乘以59%，也就是定价乘以0.59，或定价乘以59%。所以大家要知道7折是乘以70%不是7%那8折呢的算法是定价的80%不是8%所以7折跟8折的意思要弄懂7折是指70%，8折是指80%。好，那我们看下面的例题那有一个20% off 又是什么意思？那我出现一个 off 就是说便宜多少？比如说如果我们完全照定价卖的话，就是100%嘛，不折扣嘛。那便宜20%，就是说20% 的这个不跟你收费了，不赚你钱了，叫做便宜20%。所以剩下多少？100减20，好，100% 减20%，所以剩下就是80%。比如说他照定价的80%去收费。老师，你在干嘛？在录音啊，你可以赶快笑，然后第一笔新市场举行周年庆有折扣，买一次钢笔要多少钱呢？打7折。指标注意30的7折就是30乘以70%，等于30乘以0.4，再见，拜拜，慢走不送30乘以0.7，慢走不送有人会说错吗？好，明天再见。对，所以打7折以后是21，便宜多少钱呢？你也可以算一下，30减21就是便宜9块钱。是谁的？不知道。那只老鼠的吧？好，那我看一下。不要故意好，走。好，比如说我看一下彩色笔打85折，就是说它用定价的乘以85%。那我说过了，你百分率是没办法直接计算的，你必须把它变作分数或小数比如说你可以变成100乘以0.85，或说100呢乘以100%85去算出打折后的价钱。所以你看100乘以0.85是不是？你看是不是等于8500，然后后面留2位变成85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如果是100乘以85%呢？我说过了，整数跟分数的话，整数当分子可以跟分母约分，有没有？这分母是100，这个分母也是100，两个都除以100，是变成1，变成1乘以1/85，最后也是等于85元。我说过分母等于1呢，可以不要考虑它，1/85就等于85，85乘以1当然是85啊。好，那我们看那个下一页。
我们看一下哦。好，跳舞它方案打77折，那冰箱可以便宜多少钱？好，那我们看一下解答秀出来，哦，有没有？它可以便宜多少钱呢？那我们看一下，打77折，好，打77折是说它照原价的77% 去算，你可以这样子啊，照原价卖是100%，打77折是说它以77%去定价当售价，所以这个部分就是它便宜的钱，所以它便宜了23%，所以你可以用你的3万去乘以23%，有没有？3万乘以23%，最后等于6900，等于便宜6900。你也可以把它的打折后的价钱算出来，然后两个相减，怎么算呢？我这边跟你讲一下哈。比如说你可以怎么算？你也可以这样子，你把打折后的价钱算出来，3万乘以77折77%，算出来就是23100，就是打折后卖23100，这样便宜多少钱呢？你要跟定价3万做比较，3万减掉23100，就是它便宜的价钱了。所以它便宜了6900元，跟第一个算法是一样的哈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，好。那我们看一下下面那一题哦，下面那一题哦。好，下面那一题哈，那个下面那一题，来，本来是800元，后来只卖600元，那请问打几折？所以说我们要用这个打折后的价钱跟原来价钱做比较，看打折后价钱占原来的几分之几。比如说打折后价钱是占原来的一半，占原来的50%，我们就说它是打5折嘛。所以你必须要做的就是，你必须用打折后价钱除以原价，就主要是定价，去看它占原来的多少。那我们看一下600除以800呢，我们算出来，你可以用小数或分数做比较，你算出来就是 0.75， 就是 75%。所以说，我们这个用75%知道说打折后的价钱占原来的 75%， 所以说它是打75折，有没有？算出你原来的75%进价就是打75折了，好，懂吗？要是这些相对关系。好，我们看一下他们其他的题目哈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边还有一个题目，我们看一下，来促销方案，两杯咖啡哪一杯比较便宜？一个是第2杯打6折，一个是第2杯打7折，我们要知道怎么算哈。第一杯就是不算价钱就对了，看到，所以第一杯照原价是50，然后第2杯打6折就是 60%， 所以50乘以60等于30，所以第一杯50，第2杯30，总共付了80元。然后第二个呢是第2杯打7折，我们看一下所以2杯打7折啊，你说2杯加起来价钱打7折，我们看一下2杯的价钱是100，2杯打7折就是用100元去打7折，100乘以70% 等于70，所以比较起来第2杯比较便宜，所以我们说以便利商店，所以我们要知道第2杯打6折跟2杯打7折的意思是不一样的哦。第2杯打6折表示说只有第2杯打折，2杯打7折是说用2杯的价钱去打折，有没有？2杯的价钱是100，用100去打折。那这个是第2杯6折，就是说第2杯的价钱去打折，第1杯呢就照原价去计算。好，那我看我们今天的录音就到这边结束哈，那请大家再多多复习一下百分率的题目。